西洋情人节特别到啊，这玫瑰花的需求量变大。今年因为天气湿够冷，这花农减少四成，玫瑰花价格是起价真悬。不过也有真侪民众改买这永生花，唔免烦恼花的冷气，价格还会当接受。各种时节玫瑰花放伫店面上显白的所在，真侪人行过拢会看一个。上经典的红色玫瑰花甲粉红色的刺草同款嘛真好，因为西洋情人节要到啊。不过今年若要买玫瑰季节，就要加开花钱。2个礼拜前价钱的话，应该以我们的批价，每把20支的话，应该差不多在400到500。以现在情人节的前3、4天的话，应该有到1000到1300。今年玫瑰起价主要因为天气寒，佮加上湿气悬，地区影响到花的生长。业者讲，种玫瑰花农今年减少4成。以台北拍卖市场来看，花发价一束20支来到504块，小卖起到1300块左右。那进口价格将近要2000块，兼要提早注文才买得到。民众认为价格可以当接受。我即马是无女朋友啊，毋过我若是有的话，外口我是感觉一档若是1道的话，我感觉袂歹啊。系啊，那查某讲爱花的话，我也会送的啊。对，那价小这个部分，恁大概偌价当接受？价小哦，差不多700差不多吧。情人节送礼，近来无人会买永生花，嘛就是卖冷气的花。花艺师讲，这款价小较袂起起落落，加上花色水加真侪通选，不少人会买这来代替。这永生花的技术就是把真花的玫瑰花，甲伊做成加工染色，互伊固定起来，所以伊嘛一个名叫做不雕花。这种花放伫厝里会当放足久，比青花会当保持较久。虽然国产甲进口的玫瑰价格拢起价，不过业者讲，其实今年来买人电脑屏真几档价较济，主要因为今年春节参情人节无想要紧，送礼嘛无一定爱送花，表达心意较要紧。记者苏台南采访报道。